大家好，我是税后收入研究员。AI 真的是越来越内卷了啊，竞争真的是白热化。ChatGPT 呢，虽然是遥遥领先，但是在某些领域，比如说在创建出高质量的视觉和数字内容方面，Adobe 开发的 Firefly，毕竟 Adobe 现在是行业龙头，肯定会有一定的优势的。咱们详细了解一下它的功能。最后呢，视频告诉大家如何使用官方的中文讨论组 Adobe Firefly，就是萤火虫。这个官方网站的网址呢，我会放到视频的描述栏。功能和描述呢，我就不多做介绍了。官方呢，还有很多博主呢，也有详细的描述了。目前想使用的话，和 Bing 一样，需要先申请，翻译成中文之后，点击申请，输入自己的名字。输入自己的邮箱，然后下边随意选几个吧，然后 next，这里少选了一个国家，美国吧，下一个，OK，感谢您注册使用 Adobe Firefly，一旦您获得访问权限，将通过电子邮件向您发送有关如何开始的说明。这里不知道是 IP 的原因还是什么情况。我群里的小伙伴呢，很多人申请这个授权的话，都是秒通过的。如果大家像我这样没有授权的话，也不用着急，官方说是24到48小时会给咱们发邮件的。OK，咱们点击这里返回，然后点击这里 Join，这里呢，我就不给大家一步一步演示了，大家根据官方的提示呢，按着要求来。到了这个页面的话，你可以看到它可以下载支持全平台的客户端哈。目前官方只公开了两个模型，其他的智能模型还没有开放。智能修图、图像定制、文本转矢量图都是没有推出的。你像智能图像延伸、3D 模型渲染、素描转人像、文本转模板等功能也会陆续推出。在这里搜索 Adobe Firefly，点击 Enter，往下拉，找到这个头像。您好，欢迎来到 Adobe Firefly 中文社区。然后点击，这里呢就是中文的论坛了。据内测的使用的人，也就是论坛里这群人说啊，中文的识别呢效果不是太好，但是有两个优点。第一个呢，比 Midjourney 上手要容易得多。第二个呢，不像 Midjourney 那样吃电脑的配置，1-2000的电脑就可以使用了，这就很牛了。Firefly 呢，目前尚未开源。但是等这些功能大众可以使用了，完全可以帮助大家提高自己的工作效率。Adobe 具备成熟的图像处理软件体系，在 AI GC 领域，国外竞争真的是白热化了，但是国内能打的一个都没有。算了，不说了，咱们还是希望国产智能模型能抓紧跟上吧。现在 Adobe 也加入了 AI GC 领域。它所带来的新的技术革命呢，已经走到了我们眼前，我们普通人要抓紧的利用起来。OK，今天的视频呢就到这里了，下期呢我们看看谷歌的 AI 模型巴德怎么样。